好啦，以向今日因為歇困過後啊，轉到福起來咧，呢個節目嘅現場咯。8月和康健來報道，只係同大家共下來關心到康健嘅一個話題。今日啊，來講到嘅是係講天氣暗寒啊，講清寒清熱嘅時節啊，是了解講心臟方面嘅問題，係心血管方面嘅問題會較多。今每到現場啊，是啊為大家嗬來長來陪伴我來，然後大家來講到呢一方面嘅一個問題。頭先其實 Andy 有聊聊有講到了解檢查係心電圖嗬，韓國嘅抽血了到嗬，我想檢查應該係整個技術講，啲還有一隻其他嘅問題是，Andy 可能向前面有講過，假使講有一心臟嘅問題啊嗬，係會引起到其他嘅身體其他嘅病冇？唔會，心臟你看吼，心臟其實是通常都會血啊，有到乳腺血，就到人腺血吼，喺血經啲背，你講嘅血瘀啊，佢病到一地到兩片吼，喺佢可能會跌下來，佢會跌下來就聽到一血流咁樣走吼，佢係撐到腦，佢是會變腦，是睇講嘅變腦勢咁樣吼，喺有啲人係會撐到嘅肺部，其實可能有肺栓塞嘅問題，係講撐到嘅腳鼻嘅血經嘅時節啊，有啲人佢切到嘅腳鼻後細係後尾係細條嘅血經嘅時節，伊是會可能有啲老人家腳趾頭會烏，係咪見到烏上來啊樣？見上來，啊兩時節伊是買肉都冇好，因為血經是唔會過去的嘛，血是唔會過去的，啊兩時可能會截肢啊樣。所以了解行血凍蟲擾，血地背都未做，唔得用人講到了解，講到頭先講卡到嘅了解，我用血講血有以外，假使呢個血位講牽血嘅時節是都麻煩嘅，吼，也都那種只係你所講到嘅，可能會有嘅了解，相關嘅了鏡頭，吼，假使講我係用人，吼，佢叫安樣。健康嘅身，吼係烏烏嘅，吼你要真緊去較注意。用到了烏烏嘅時間，應該上嚴重呀。係，有啲人開始嘅時節會風，佢從因頭先不講踢到，每節會風，每節會夾腳趾頭，因上把會踢到東西嘅時間。係有啲人咪講天時咪當白要講，然後去腳踏車過去嘅時間，冇感覺，喺末梢感覺會比較鈍啊，吼。佢哋血流過唔去嘅時間，手啊腳趾頭大部分因為先風，但風嘅時間伊命伊該以為調該動脈吼，摸脈會調咧，喺後尾是會見風到後背是霧體咧，喺霧體佢是會讓見到見霧，喺血經過唔去嘅時間，了霧是會見到見上來一樣。所以了解因個血冇辦法行血嘅時間吼，了解一種問題咧吼，了解變到體質嚴重嘅時間，頭先講到了解可能吼，啊每節咧了解。叫個手了位吼，可能是會記體咯吼，你一部分提倡鄉親朋友，假使本身有安樣嘅種問題，真緊愛注意到嘅吼，隨時你愛去看下自家嘅身體係咩有哪度嘅變化吼，安樣就做得做好呢個康健嘅管理咧吼。好，除咗呢度還有其他冇？有到血流啊冇過去嘅時節吼，因為做可能有到因為變腦。其實變到天氣冷。聽講到行到了解其他嘅器官啲背度嘛，吼，只會有其他問題。假使你血行到腦部嘅時節，你是會講大部分應該係變腦，係，意思上講你血經行到兩片切到咧，血是冇法度過去，係，你時節一直切到，係腦嘅部分是大部分應該天氣冷嘅時節，因為心臟為心肌切到，係有啲因為是會變腦啊樣，你係你下天氣好冷嘅時節會拄到問題，所以都係好注意，對嘅血。啊，或是東西問題都會做注意到。所以你講到多了解血行到腦部了嘅時間，你就有一種了按照嘛個了解病腦來講，一種係切到嘅嘛吼，一種係血經爆體咧，它嘅腦出血，它強容中風有兩種，一種係缺血性嘅，是講係叫血管切到，還有一種係講你啊血管太脆了，是這個叫白體，它白體它血是會流出來，它該腦部是會出血一樣。所以都係你講到相關嘅啦，吼，了解今後睇題就了到提供俾所有鄉親朋友來參考咯，吼。你係你現場有填法中科嘅汪太姐你好。慧珍你好。係，有想我來冇乜嘅問題咧？我有心臟，我本來有心臟病啊。係。我有想過我愛多運動啊，我只要樣去行有1點鐘，至少來回1點鐘後，我在那跳那吼。風池瀉了就痛啊！係，當時嘅羅醫師他們講，我用熱水去熱水去捂啊，係，哦，
啊，我10月吼，那痛啊，就10月要用手术是用去，用手的个面趴系嘛？系啊，啊，像我从用手术就去见吼，为什么个后遗症无啦？哦，安样型啦吼，好，安样吼，你个问题太其实讲到，上摆其实观众朋友们有当天吧，咱问过，其实佢本身有安样的镜头嘛吼，其实后颈咪萎缩的吼，啊，其实会知道讲哦，因为同样版型吼，你讲了解热敷，吼，用了解热敷的方式，好，讲到安样型，系像讲佢安样冲头，用了少少的东西，去安样当然，佢知道讲系咪会有了解其他问题来产生。也系讲佢做得安样做，我注意呢都有部分。先来讲吼，看系你系继续喺俩血筋两边都冇问题吼，两边嘛有血筋嘛吼，强用两边血筋嘛会切到，系讲你拄到两边的血筋切到一些，你用热敷有可能会通个血块会掉下来，会走送去。系讲线上建议你这样子做，其实冇蛮问题。哦，有问题的时间系讲你俩长少咧吼，俩皮肤会烧伤。所以佢嘅温度要控制到差唔多几多度？大概45度以下，看嘅45度，你嘅了解体温考够一点点天咯，唔係講會咁樣凍錄音嘅了温度。但伊嘛唔係講樣見燒傷、見溫嘅那樣，我就歇下，拿起來，拿起來樣。即係講緊講，差唔多要幾多分鐘啊？係。都厲害嘅講吼，但15分鐘，所以歇5分鐘，因為凍燒。15分鐘你所以歇下樣吼，看你啊會唔會皮膚冇風啊是到底。係咪要注意下，自己嘅皮膚係咪有風，係咪有綠度啊樣先？好，你係開始你都要注意安樣冇問題啦吼。是我記得啦吼，聊聊嘅吼温度啊，是比 ND 嘅了解講人體嘅體温高啲啲天差唔多45度、45度安樣係最好嘅吼。啊，過來咧是係15分鐘。所以歇5分鐘，我是要歇5分鐘，安樣先。聊聊過來試下，我哋記得温度冇調少，即像啲窗頭都節目啲度咪有老大家講到吼，當天時啲尖腳係當好嘅，不過尖腳嘅温度咪差唔多安樣先咯，唔係講不用了解温度嘅錄音嘅温度安樣做唔得吼，你係來提倡鄉親朋友咯。好，嗰撒下來吼，啲頭先都講到嘅，你都意外啲檢查。頭先要講到一隻心電圖，那啲心電圖來講，可能鄉親朋友會講應該係了解依然做了心電圖就好咧。不過心電圖機還係你講到啊，可能要分種類麼，也係用半天。心電圖要分動多種，一種係靜態，成個一大部分看到嘅，另一種係心電圖係一般的啦。一般嘅。係，有種伊係講佢疼痛嘅時節調氣為艱苦，還是線上是會開一種係運動型心電圖。運動型嘅心電圖。係。佢其實會建議吼，行到該走腳踏。走那個叫做健步器，當個行路慢慢行，行佢行嘅速度會好加掉，會考驗樣疼痛嘅時節會引起你的心絞痛嘛，然後有一種運動型心電圖，還有一種啊係24小時的心電圖，還是想講伊擺在小小的機器度性骨兩片，佢伊行路冇相關，唔是插機，佢伊全部。是按講到貴年你愛上班嘛，上班你愛去。運動嘛係運動，然後全部都冇相關，佢會記錄你24小時你心跳用，你有心律不整嘅問題冇，還係講你有對心絞痛嘅問題，佢會同你講你有多少的心律不整用，係，然後係比較沒有侵入性的治療啦，吼，有對時間伊係看有對做個心臟超音波，心臟超音波一些佢講迄個時間佢對看到你瓣膜底部有問題，瓣膜有疼痛模糊冇，還係講你啊。你心臟打的力氣夠不夠啊？你係心臟超音波，它厲害又做一種係50塊多，叫佢去做核子醫學。核子醫學其實同伊注射落去，打一個顯影劑進去之後，叫佢同伊講，你心從來片會測到，叫佢顯像同伊講，然後你時間地度來片又測到一些是都會做到侵入性的治療。然後侵入性的治療，成日都講兩種嘅吼，可能是心導管咁樣。哦，你是係您講到嘅吼，你是算起來，從你咪係唔係動態手術，你一種嘅手術，你係算起來動簡單咯，吼，你是係講兩種嘅嚇，你係看到嘅，你是撈假兒，一隻假兒用起嚟地塊度。
你看吼，其实你做俩新导管的时间，其实做俩修俩片，俩血筋动一条，俩像朱砂一样，一条血筋落去，还以为就送去底部，还是为导线从俩只部分，还去看。天灯any血筋夯到俩片，因为夯到俩只血管俩片，吼夯到俩片落去的时间，其实看到讲俩片。血筋俩片，比如讲俩片切到的时间，其实夯过去，其实地讲吼俩片可能切30%或50%安样。系讲你看俩片切到的时间，佢可以放在那个气球。因为这样，你讲到重新盖过的东西，盖过的东西不用到当过吼，它佢可以要撑开的时间，基本东西。撑开，它俩，然后也个血筋，然后佢长下开掉，长下开掉，它俩种会吼扮演可能佢心法冇改变，它佢血压嘛冇控制的时间，佢可能又会纠转去。所以，你俩下讲到的俩个简单的手术吼，有第一种是系盖过的，盖过的病气球扩张术吼，一百度去到俩个食道的萎缩吼，食道的萎缩，你然后佢敞开了，就本佢俩个食道萎缩就系血流做得流过，安样子。做得嘞，不过你的生活习惯，还有食材各方面全部学来调整、掌握，半年有个发生。是讲俩种会去切到好厉害的部分吼，其实线上是会可以俩种会是系，然后加几病上去，还叫在那个血筋架，血筋架多俩片吼。然后你下看到的俩张，好地板都因为动细张，可能1.5公分一点点面，它其实病到地步去，它可能是俩。这个充气的这个地方啊，就是塞住的地方，去同伊痛过去，他俩加几纳体的时间，他血是过得去，他俩个支架是溜到该偏卡到该，他俩血流是在过得去安样，嘿，那是心脏支架的部分安样。所以因讲到了个两种的检查，也两种的了个检查，也没顺啥那个东西是病到了血筋底部都去嘞咩吼，也没算系一种好简单的手术。俩同那两日是都在转去嘞，两日大人两日是都在转去嘞。所以按样嘅张手术2日是做得嘞，也算系好简单的手术咯。还有好难的手术好吗？系讲吼，有条俩血筋切到1条、切到2条是毫无买问题。系讲有条你的血筋切到厉害，先切3条，你可能是会开刀，那开刀是动态手术啦吼。其实我那块心床两片割开来，还锯开来个胸骨的锯开来，锯开来时间都心床打开来，看到两片切到。他爱就是那一条血筋，系太右边的血筋，还有个胃的血筋，佢从两片牵到两片滴过去，后俩血筋血路会痛的过去安样。好，所以一种系叫做冠状动脉绕道手术，也好难，也系好复杂的，好危险的吼。头先就讲到了，系好简单嘅啦，哈，冇按复杂的吼。好，所以讲到了为啊，你乡亲朋友啊，是好好来照顾自己那个身体，然后冇你讲像你安胎的手术危险是有按过，其实对你来讲哦，风险挺大的吼。好，讲到了为啊，你讲到那个关心片啊，还有对讲你发片的时间，你用班哦来紧急做处理啦，吼，还个你平时用班来做预防啦，如果用嚟到喏家下陣個技術來，老鄉親朋友來講咯，先到也會有一個來聊下。